Hello，各位，今天让我们来看一下 Pure Data。Pure Data 呢是一个可以用视觉程式语言来制作声音的软体。那我们就开启一个新档案，然后在这里放置一个 Object。这字也太他妈小了吧！屏幕是4K。今天我们要来看一下 Plug Data。Plug Data 是一个可以用节点来做声音的软体，它是基于 Pure Data，而且它可以把界面放大缩小。那我们就新增一个正弦波合成器，440就是拉嘛，但是没有声音，因为我们没有输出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在编辑模式，我们要实际操作，需要换到操作模式，或者你只要按着 Ctrl 就好，按 Ctrl 切。好，如果我们在这边新增一个变数，我们就可以控制，我们就可以控制，我们就可以控制这个波的频率。好，但是我们也可以再新增另外一个正弦波，然后给它频率2就好了。这样它正在输出一个-1、-1、-1的波。那我们把它给+1、-1、-1，所以加了1以后，它会变成2020，然后我们再乘以440，接起来，这个正弦波的频率就会在0到440之间来回摇摆。如果我把这里的频率调成每秒3次，它就会变得更快。如果我把它调成每秒10次，它也会变得更快。好，那如果我把这个正弦波的频率再用另外一个正弦波控制起来，然后我随便改一下这里的参数，它就会开始制造出各种莫名其妙的噪音。好，如果我不想要一直在这边拉杆呢，我可以在这边输入一个讯号 ，ban，它可以控制事件的发生。所以，如果我在这里说音讯乘上0，
那如果我把声音接过来，它就没有声音，因为虽然到这边它还有声音，到这边它乘以0，它就只有0而已。那我让它在0和1之间转换，然后当我按下按钮的时候，它会变成1。然后在 delay 延迟1000毫秒之后，它会变成0。这样我就做出一个只会播放1秒钟的音效了。哦，那在这边的新增的预设里面有很多东西大家都可以玩玩看，像是 Scope 会告诉你的波形现在长什么样子。你有三角波、方波、锯齿波，还有延迟啊、破音啊，还有哇哦，加减乘除、余数，然后惊叹号，就是会让你很惊讶。如果大家有不确定的地方，只要右键 Help，然后请 Gemini 帮你翻译这里在说什么就好了。好，那在下次播放之前，我们来试试看这里到底还可以接多少东西。首先，我在这边做一个方波，频率给它13，随便啦。然后我把它跟控制正弦波的正弦波频率乘上去。然后我在这边做个锯齿波，我把这个锯齿波给开平方啊，请注意，因为它是从1到-1，会平方以后它反而会变小。第二层正弦波做相连。现在波还在-1到1之间，所以应该是不会让我的耳朵爆炸，但是安全起见，我在这边加个 low pass filter，cut off frequency 给它个2000，随便啦。给它个 resonate，gain 不变，频率给1000，Q 值给个5。好，然后我们给它长一点的时间，播个5000毫秒，5秒钟好了。